这才是徐州老派干煸菜的做法呢，天花板，绝对天花板。来，米饭。三根，哇！随便做你这自己吃这么大一盆，这什么？这什么？好丰盛啊！干煸带皮毛豆，老豆腐、大肘子、南瓜花，干煸带皮毛豆，再来一松鼠鱼，再来一个干煸架梅，酸波肉干。我们上来先吃一生菜啊，行，来一个吧，老多人生菜吃。哇，带回去的，真的好可爱，都是他下的是吧？哎呦，4只呢，哎，我摸一下。他不让我摸，他过来了，摸你不摸孩子。我哎呦我4斤多，哇，干煸。开始切花刀，拍干淀粉，哇，这一泡完之后都知道起来了。哇，弄淀粉，真漂亮哎，这个，哇，下鱼头，哇，漂亮。这鳞片瞅着一个一个的，哇，这太漂亮！手撕鸡，送的啥？说一下菜名。老板送一个菜，但是我不知道它叫什么啊？风鸡，疯了的鸡。这个呢？这是疯牛，一疯鸡一疯牛呗。啊，酱牛肉。对，老板先送了一个菜，先吃鸡皮。拿着腌过，风干完之后再做，再蒸完之后放凉。吃的这个韧性特别好，就好吃这个。这是牛肉。闻不出来味儿，一吃一嚼，那个香味儿一下就出来了。对，它像这个凉菜好吃，风干鸡再加卤牛肉，哎，这真不错。这一份叫什么呀？这叫混拼。混拼，这多少钱一盘啊？40是吧？这个真好吃，这除了特别咸，没有别的其他的这个缺点。哇！我以为是凉菜呢。我以为是凉菜。也可以蘸着吃，也可以直接吃。哦，蘸着吃。对。不是。我一说我不敢坐这儿了，我。徐州干煸菜真的是万物皆可干煸，干煸毛豆你吃过吗？带皮的，什么都能干煸。真辣！哦，哎呀，好吃，还有点回甜是吗？这毛豆吃完之后，你就是凉拌毛豆都没法吃了啊！别送了啊，您别送了，再送真吃不了了。咱以后就点一个菜，就老板。是啊，你先坐着看老板送不送，然后老板不送，我们再继续往下点。干煸鱿鱼，这出铁板的味道了，老师。对，铁板鱿鱼的味道。倒是，咱家就一厨子，然后老板说了，只有这一个厨子就才能拿味儿，厨子多了这味儿就乱了。它比铁板鱿鱼干。对，它这个比这个咱们吃那个外边卖的那个铁板鱿串，比它那都好吃。他家那干煸菜跟外边的干煸菜完全不一样，它不光有甜有辣，它复合味儿特别多，还有酱香味儿，这好吃。这应该也是老厨子了。这个干煸鱿鱼是真不错。我觉得这个鱿鱼都比这个毛豆好吃。哎，米饭。你说这么吃的鱿鱼太香了。葱爆手干，先吃什么？先吃葱。先吃葱。烫死大爷了！真够辣的。我看辣椒没那么多哈。这个他家这菜目前来说，一个比一个好吃，就奔着他家这松鼠鱼来的。我的天哪！这刀工看着可以。这是个功夫菜了，这一个小鳞片似的。酥。这酥的，而且很好吃。你听，这还滋响呢。蘸着汤吃。好吃。他家菜跟一般的徐州的菜馆不一样，一般做干煸菜啊大差不差，但他家这是自己有自己那么一套东西，不一样的，这味道不一样。尤其那鱿鱼，干煸鱿鱼、干煸毛豆，还有干煸架梅，它那个味道，它跟别人家的它不一样。哇，这个鱼这酥。奔着这个松鼠鱼来的，好家伙，被这鱿鱼给圈粉了。我说这鱿鱼太好吃了，幸亏老板给送了一个，要不然就错过这么好吃的菜。发现了咱俩点他的一个特点，当老板觉得他家特色菜没被点的时候，他就送了一个。你尝尝我家就是这个吧。你家送的那个真的很好吃。基本上送的都很好吃嘛。不是因为不收钱，是因为可能没，就是人家老板就觉得特别好吃。对，你没点到，必须得让你尝尝。他家干煸菜跟别人家干煸菜完全不是一个路子。我真是特别配徐州，就是他们那种小馆儿，每家都是真的是都有自己家味道，还真的都挺好吃的。在徐州不胖，千里难容。我跟你说，我要是在徐州不长肉，我都对不起徐州。妹子，这个香辣鱿鱼再给我炒一盘，再加一盘。这多少钱一份？不知道。
吃吧，结账的时候再说。就第二盘了啊！我跟你说，这太好吃了，这个。巨推荐，巨推荐。这酱太好吃了。我们曾经干过铁板鱿鱼，然后那个腌面是自己有研究。啊，以前干过鱿鱼啊，铁板鱿鱼。这个也是自己研究出来的那个酱料。哎，真不错，这鱿鱼真好吃。你来1年了，你还能吃到这么惊艳的菜，倍儿脆这鱿鱼。这才是徐州老派干煸菜的做法呢。以前吃的全是新派的，这老派干煸菜我第一次吃，真的太好吃了，这个。受不了了，这在我经验，在我目前来说是天花板，绝对天花板。来，超级推荐这家菜啊，太好吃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